前面的小子给我站住！这是我先看到的飞机，别抢我的飞机啊！给我站住！给我站住！可恶，你小子不理我是吧？敢抢我的飞机！就凭你还想跟我抢飞机？你配吧你！你小子也太过分了吧！这是我先看到的。可恶，既然我得不到，你也别要了，直接往飞机上贴上几把 C4。你小子喜欢抢是吧？我让你抢个够。OK， 拿出遥控器，兄弟们，这小子已经飞远了，直接引爆 C4。嘿嘿，让你小子给我抢飞机，就这么点实力，你嘚瑟啥呀你？兄弟们，这飞机也没了，走，咱们现在赶紧回家。OK， 兄弟们，咱们也是到家了，今天折腾一天了，咱们回去睡一觉吧。哎，什么情况？这谁敲我家门呢？我服了呀，正准备睡觉呢。哎，等等，这不是刚才跟咱们抢飞机的小子吗？喂，你小子怎么来我家了？刚才我的飞机爆炸了，是不是你干的？是我干的，怎么了？你小子抢了我的飞机还敢来找我？少废话，把我的飞机还给我，不然要你好看！你还敢抓我？直接带走！我服了呀，那明明是我先看到的飞机，这小子非说是他的，这人咋这么不要脸啊？兄弟们，这小子已经嘎了。OK， 咱们关门回家。开门，开门，给我开门！什么情况？这又是谁呀？哎，怎么又是你小子？你到底想干嘛？少废话，你小子炸了我的飞机，打算怎么赔偿我？不是我赔你啥呀？那飞机明明是我先看到的，谁让你抢的？赶紧给我走啊，不然我就不客气了。你小子说啥？再说一遍。刚才我没拿武器，你以为我真打不过你啊？哎，大哥，别冲动呀！那啥，大哥，你进来来，我请你喝茶，咱们有话好说，别动手呀！我服了呀，兄弟们，这小子怎么有 RPG 呀？这次大意了。来，大哥，你先坐这看会美女休息一会儿啊，然后我这边去给你拿点吃的还有水啊。算你小子懂事，等我吃饱了再跟你算账。兄弟们，这小子终于上当了，来，直接打碎这个木地板。给我下去吧你，嘿嘿，这下面全是我放的地雷，怎么样？你小子中计了吧？可恶，你敢套路我？套路你又怎么了？有本事出来打我呀！你小子别嘚瑟，你看我怎么出去？哎，你小子直接开枪了，兄弟们，看来是气急败坏了呀！别打了，你是出不来的，在里面给我老实待着吧你！可恶，你小子赶紧放了我，不然没你好果子吃！都事到临头了，还这么嘴硬，你给我嘎！嘿嘿，兄弟们，这小子又嘎了，你有 RPG 又怎么样？照样不是我的对手啊！来，把这小子 RPG 还有加特林什么的全部给他填走。Nice。哎，等等，这谁在我家下面又建了个房子呀？这是我怎么感觉不对劲呀？兄弟们，走，咱们赶紧下去看看。OK， 咱们已经到这个房子的家门口了啊！我倒要看看这谁呀，这么大胆，敢在我家下面建房子？哎，等等，我去，这不是刚才跟咱们抢飞机那小子吗？哎，这小子搁这面壁思过呢，怎么一动不动的呀？不管他，兄弟们，来，咱们继续套路他。咱们背包里面有一个水桶服饰，咱们穿上之后可以变成一个水桶。好的，兄弟们，咱们现在已经变成一个水桶了啊！然后咱们再开几枪把这小子给引出来。OK， 兄弟们，这小子听见枪声以后已经出来了啊！谁在开枪？给我出来！哎，我家门口怎么有一个水桶啊？什么情况？算了，可能是我听错了吧。OK， 就是现在，直接带走他，兄弟们。哎，谁打我？嘿嘿，没想到吧，你小子，是我套路的你。OK， 兄弟们，来把这小子包给他舔了。兄弟们，这小子家里面也没有床，他也不能在家里面复活。那咱们的话，给他家门口放上一点点火焰炮台，然后再给火焰炮台放上一点燃油。OK， 兄弟们，陷阱咱们已经做好了。哎，我丢，这小子复活这么快的吗？我的妈，这小子是不是没长眼睛啊？兄弟们，这么多火焰炮台还敢往前冲啊？不是，这小子这么不抗烧的吗？一下就没了。兄弟们，这小子等会儿肯定还会再复活的。咱们给他家墙上放上一些地刺陷阱，然后这小子回来之后，他就会进不了家门了。OK， 兄弟们，搞定。来，咱们先找个地方躲起来。Later。哎，兄弟们，你们看，这小子终于回来了。咱们换一身新的衣服，然后变一下自己的声音，咱们去套路他一下。嘿，兄弟，你怎么进不了家了？不知道哪个坏蛋在我家墙上放了这么多地刺陷阱。原来是这个样子啊！不要怕，兄弟，来，我给你一把 RPG， 你用 RPG 把这些地刺都给炸掉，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回家了呀。好办法，谢谢你，兄弟，看我的吧。我的房子怎么没了？可恶，你到底是谁？嘿嘿，猜到了是吧？没错，又是我。可恶，又是你小子，我跟你拼了！想动手是吧？你给我打！就这么点实力，还想跟我斗？你也不行呀你！OK， 兄弟们，咱们终于把这个小子给打败了，搞定收工啊！